宝骏云朵之前带大家静态看过，今天这辆车是一辆奶白色的，感觉更奶乎乎更萌了。然后它已经上市了，那这次呢进行动态试驾，试驾的是它第五个还没有推出的版本，灵犀版。这个版本呢是基于顶配版本又加了一套灵犀的智驾系统。那今天我们就主要从它的一个路试的体验，然后包括这套智驾辅助系统到底好不好用，整体的表现怎么样去聊一下。走吧，咱们直接上车说。五菱系包括宝骏，它这种坐姿比较高，然后同时低速有一些电流声的这个特点，让你一上手不用看车标就知道它一定是这个品牌的车。我觉得其实还是有一定的优化空间的，包括现在目前我们看宝骏云朵这台车身上也是没有去改变这个它的一个老传统的。主驾还好一点，它能电调，现在是我调到最低的一个状态。然后副驾的话，你一上座就感觉哇真的很高，而且它是不能调的。灵犀版这台车它也是基于顶配版的车型去进行升级的，所以整个的动力的基础的信息是跟460 MAX 这个版本是一样的，用的是一台100千瓦的电机。可能你会觉得这个功率也不是很大啊，但是它其实这个车本身也不是很大，整备质量才1.6吨，坐满人的话也就才2吨，带这台车是绰绰有余的。再加上本身电车的那种动力就是直给，所以整个加速感还挺轻盈的，开着挺轻快的。然后同时呢，它的方向盘的手感也属于比较轻盈的这种，所以上手我觉得是比较轻松的，对于女孩来说也是毫无压力的。它的这个续航里程的版本，其实你从它版本的名称就特别直观的能够知道，460就是460，然后360就是360，然后460的版本用的是一个50.6度的磷酸铁锂的电池，全系无论是360还是460都是支持快充的。我其实个人会更推荐460的版本吧，哪怕是冬天电量损耗比较大的情况，其实460的版本在你日常城市通勤的话，一周充一次电也就够了，这样的话用起来会比较方便一些，而且其实也没有贵多少，价格差的也不是很多。 NVH 方面其实我觉得可能是它的一个比较遗憾的地方，就是因为我们在下面也看了它整个前机箱里面，然后包括后备箱里面它做隔音的措施会比较少一点，所以整体你在开着的时候你会觉得从底盘的位置传上来的噪音还是有一些明显的，再就是低速的电流声会有一点，可能会稍微影响一些你的行驶质感。当然了，这次灵犀版的一个重点就是它这个灵犀智驾 2.0 的这套系统。其实这套系统一个比较大的亮点就是它的成本非常的低。它怎么做到成本低呢？就是因为现在我们大多数接触到的这种高阶智驾都是在20万以上的车型，然后他们用的都是激光雷达加高精地图这样的一套原理去实现的这个高阶的智驾。但是这台车它用的是一个800万双目摄像头加上车机里的导航地图去用 BEV 的网络，然后达到的这样的一个高阶智驾的水平，所以这样的话它的成本就会大幅度的降低。然后它的硬件部分呢，除了刚刚提到的800万双目摄像头之外，然后还有4个环视摄像头，以及后面有一个专门去观察后方车辆的一个后视的摄像头，还有一些毫米波雷达呀、超声波雷达之类的这样的组成的。这套系统其实运行的逻辑基本上是依靠两个技术，一个就是 BEV 技术，它是通过它整个摄像头去捕捉信息，然后传到它的预控制器里面，就相当于我们人的眼睛看到了，然后传到我们的大脑里面去进行一个高强度的计算，然后再形成了一个影像，是一个俯瞰图。然后另外呢，就是我们对于路上遇到的这种突发的情况，然后包括它需要去变道超车的这些动作，都是通过一个 OPS 的技术，然后去做一个对于周边车辆的预判，然后整个合起来的这么一个系统。那就我们日常用车来说的话，其实就大面上分为两个场景嘛，一个就是高速方面的，另外一个就是城市当中用车。城市的话又分为行车和泊车。那高速的话，因为它不需要依赖高精地图，所以它用的场景还相对来说比较多。你比如说城市的快速路啊，然后包括高速，然后高架桥之类的这种场景都可以用到。后期的话，隧道也可以进行拓展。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场景之下，其实它能用到的功能的话，就跟我们现在大面上去了解的这些高阶智驾的功能都差不多，像一键打灯变道，然后包括自动超越慢车、自动上下匝道，这些都可以实现。当屏幕上出现一个小地图的这个图标的时候，就说明当前路段是支持高速领航辅助的，然后往下重拨两下你这个右边的这个挡杆就可以实现了。这个还是比较傻瓜操作的，我觉得还挺好上手的。
那城市当中用车的话，其实我觉得比较实用的情况，就像我现在这种碰到堵车的情况，我就可以开开之后让它自动帮我去跟车，这样呢我就很省心省力嘛。因为它现在能实现全速域的 ACC， 0到130公里每小时都是可以去开启的。如果你停住了5分钟之内的时间都是可以去自动跟住的，如果说超过了5分钟的话要再重新开启了。但它现在使用有一个局限性是，如果你碰到这种红绿灯的情况，你红灯不是需要刹停吗？它虽然说现在能识别出来是红灯，但是你是第一位的话它是不会帮你自动去刹停的。在屏幕当中你打开这个智慧行车，其实它这边就会出现一个它用 BEV 技术形成的这种俯瞰图，它就会有这种 3D 的影像。其实我觉得它对于路面上的这种东西的识别率还挺高的，这边有一个大巴然后它能识别出来，然后包括路上的这种行人啊、三轮啊、电动车呀，包括路上的桩桶都是能够识别得到的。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局限性吧，就是因为它是通过眼睛去看，它不像我们人一样，我们可以通过我们过往的经验去判断。你比如说我只看到了那个公交车的车顶，我就能知道它是一辆公交车，但如果它看到的东西是被遮挡住的，你比如说公交车被其他的车挡住了一半，那这个时候它可能就判断说，哎，没有那么长，那我可能会判断它为一辆货车。好，但是其实这个东西并不影响我们在行车过程当中的一个它的功能的实现。使用下来之后，我觉得它还有一个挺人性化的设计，就是你比如说我现在速度本身定到50，然后我突然前面没车了，我想要加速，你踩下加速踏板之后速度升到70了，然后这个时候它的定速是会随着你的这个加速动作往上升的，它并不是说定在50我就是50了。我觉得这个还挺人性化的，你不需要自己再去调了。另外呢，就是泊车的这个场景啊，其实自动泊车这个事儿在我们现在生活当中已经见怪不怪了，包括遥控泊车、记忆泊车。但它这个记忆泊车呢，能够记忆10段路线，每段路线能够有1公里的距离，然后这个还是比较有亮点的。同时呢，它可以实现这种跨层泊车，你比如你要下地下车库或者上立体停车楼，它这个都是可以实现的，只要你记忆过它就可以，而且可以在记忆路线当中的任意一个点位去开启这个，到了那个地方它也会自动弹出提示你，哎，你到这个记忆泊车的路线了，你要不要去记忆泊车。而包括你到了那个车位之后，你发现，哎，原来记忆的这个车位被别人占了，那怎么办呢？它旁边如果有空车位的话，它也会自动帮你推荐，你点一下它就会自动停进去了。然后我再去体验它这个泊车的时候，我觉得特别好的一个体验就是它会模拟老司机的这种动作。我们日常停车的时候经常会有人说，来，往前上一把，然后往后倒，然后它就会模拟这个动作。你比如说你要停左后方的这个车位，它就会先，哎，往右前方打一把，然后这样的话基本上如果条件允许的话一把就倒进去了，然后不允许的话再调整一下，就还挺聪明的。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因为我们现在体验的环境都是白天嘛，然后晴天这种路段，然后它相对来说视觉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然后我在想，其实如果碰到夜晚或者是天气比较恶劣的情况，雨天呀、暴雨天这种情况的话，它会不会在功能上会有一点点的衰弱，然后这个也是有待考证的一件事情。整体来说，我觉得灵犀智驾2.0这套系统它并不是最完美的，但是我觉得是目前我使用到觉得功能相对来说还都比较好，然后同时性价比比较高的吧。因为现在也已经开启盲定了，就是这款车它的灵犀版只比顶配版本贵了10000块钱，然后最后定价出来了之后是多退少不补的。然后我们也都知道嘛，就像车的预售价一样，一般预售价格都会比售价要高一点点，所以有望可能10000以内拿下这个功能啊。我觉得如果10000以内能够拿到这样一套高阶智驾的系统的话，其实性价比还是挺高挺值的，你们觉得呢？好了，这就是这一期的车友初见，我是静静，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